1，开始。和谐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真在抖啊！哥，真在抖啊！真的在抖。和谐。哎，慢点，哎，等会你们这个真是做，你到底说完了没有？你闲着无聊才叫练呀！不是，有些人一般就相当于拿剑一样，有些人就是不拍他的时候他拿得很稳，等到拍他的时候弹动。哎，人家在那儿说，就在这儿。不是，主要是很正经的戏，然后我也倍儿喜欢。你说完了没有？你就这样吧，主要就演出这点啊。行，你这个可以，你这个可以，和你后前期有个反差。